各位同学，大家好，欢迎收看新一期的《如你所说》。那今天我想来讲一讲的是关于日本的一个文化，叫做谢罪文化，是吧？因为为什么想讲这个？是因为最近正好有看到一些网友就，可能会有点坏坏的啊，是吧？坏坏的把以前这种赞美日本制造业神话的"工匠精神"这个词，它改个谐音叫"工匠精神"，意思就是说，可能在很多类似的事件当中，虽然很快就有人出来鞠躬道歉，但是实际问题的解决又比较的不尽人意。比如两个日本制造业的热点新闻，一个是这个三菱电机，它承认说在过去的3年里有大量的向欧洲车企出售不合规的产品。还有一个呢，就是一家制药厂啊，它在这个脚气药当中混进了安眠药啊，导致很多人身体不适，甚至是死亡。那然后在这些新闻下面的评论里面，就有网友开玩笑啊，中国的网友也有啊，日本那边的网友也有，说："哎呀，又要看到企业的管理者出来鞠躬谢罪了。"但是其实"工匠精神"这个想法，它并不是中国网友的发明啊。日本人自己对谢罪文化的嘲讽，其实也从来就没有停下来过。那他们甚至专门拍了一部电影啊，叫《道歉大师》啊，我个人很喜欢的一部电影。但我个人更喜欢把它直译成这个"谢罪之王"啊，可以说就是教科书般详尽地解说了在日本的各种各样的这个道歉方式啊，怎么下跪啊，要如何下跪，下跪要用什么样的方法，这各方面的学问都给你讲得非常的明白。当然，我们讲嘲讽归嘲讽，现实当中，那基本上还是没有什么日本人能够逃脱这个社会文化的束缚。那日本的道歉非常的有仪式感啊，分成好多形式。那这个形式的划分依据是很有意思的，它其实首先是道歉者和被道歉者之间的一个等级的高低关系，其次才是你犯下的错误到底要多严重。比如我们举个例子说，其实这个谢罪，还有我们经常说看到这个日剧里面讲下跪啊，是吧？它是日本人道歉当中的最高形式。但是啊，是吧？但是要说3遍，这并不是等于说日本人的谢罪对应的就是实质上最严重的过错啊，是吧？它不一定，这个过错不一定是严重的，虽然它是道歉的最高形式。那这就是日本文化和中国文化的一个区别呢。中国人可能讲道歉的时候，这个道歉的内容或者是道歉的这个形式的这个严重性，它更多的取决于这个问题到底有多严重，而日本的道歉则更加的有仪式感啊，非常有仪式感，它是反映人与人之间一种固定关系的社会秩序。那对日本的这个谢罪文化有一定的了解，那我们就可能能够更好的了解日本人鞠躬的内涵。还有就是，为什么日本在对以前的侵略受害国的谢罪问题上有很多很多的纠结？日本文化中道歉的层次啊，大家可以来看一下这张图啊。当然，这个图片本身是有搞笑意味的，但是我相信它还是能够反映一定的事实。一般来说，我们首先看这个比较轻的，最轻的最简单，这个失礼和谕免，它表示的什么意思呢？说这个道歉的人并不是做了错事，而是觉得自己已经做了，或者接下来要做的事情可能会给对方带来不便，或者说导致这个精神上的不舒服啊，所以需要意思一下。那比如说，我们举个例子说，我们中国人在挂电话的时候啊，挂个电话，直接跟人说啊，这个我挂了啊，是吧？那日本人在挂电话之前就要说啊，这个失礼します，失礼啊，把电话给挂了。然后或者说你从人旁边走过去，这个路口有点窄啊，是吧？你从人旁边走过去，也要来一句，ちょっと失礼啊，说失礼，然后我过去。那再比如说，我现在造个句哈，就是你现在你就想在这个视频，现在想在这个视频的右上角点叉啊，然后你就发个弹幕说啊啦喜次嘞啊是吧？然后你就关掉，转过头就说呸，讲的什么玩意儿啊？大概就是这么一个感觉啊。这个谕免的用法呢啊，稍微重一点啊，就我们比如说，我们举一个情境，就是你和这个男朋友或者女朋友约会啊，是吧？你迟到了半个小时，然后就说哎呀对不起嘛，人家下次不这样了。哎，这个时候就应该说"恭维恭维"啊，是吧？这个人家下
道歉人相对于被道歉人是平级或者是上级。那好了，说到这里，相信大家可能已经发现了什么呢？那就是这个日本的道歉，它主要的作用就是要让自己和对方的心情比较好受。这道歉不等于要实际做什么事来弥补，反过来说，道歉之后，由于让对方感受到了自己对他的尊重，同时自己心理上也比较好过了，那么接下来可能就不需要做什么实质的补偿。接下来这个再重又望左的第三个这个 smanai 啊，这个到第五个这个汉字写作这个呈现啊，这个镜像，那就是真的觉得自己做了错事啊。那可能他的感觉就是，哎，我真的做了错事，而且已经确实造成了一定程度的这个严重的后果。不过呢，如果即使同样是犯错哈，如果你的对象是你的平级或者是下级。那里就差不多说下这个 smanai 啊，但是后续要不要弥补这个错误，就取决于道歉的人的良心啊。相信可能一些观众在日剧里面看到过这样的场景，就是这个上司他对你说啊，什么什么事情你尽管放心去做吧啊，出了问题我负责啊，是吧？结果出了问题，这个上司就说 smanai 这个问题太大了，我兜不了啊，某某君，请你一定要理解我呀啊，大概应用场景就是这个样子。那接下来呢，就是我们说，哎，更严重一点，就是这个所谓的"申し訳ない"或者叫"申し訳ございません"，这个很严重的。那一般出现这个说法的时候，他就表示这个道歉者意识到已经意识到问题很严重了，而且可能到了不得不承担责任的这个地步。啊，这句话的出现，一般也就伴随着我们观众们非常熟悉的90度鞠躬。90度鞠躬，那我国一些网友讽刺的所谓的工匠精神呢，其实就发生在这个位置。我觉得我们中国网友可能最熟悉的还是2011年那311地震当中的东京电力公司福岛核电站事故，那可以说至今都没有完全的解决。最新的消息我们都知道，就是准备要往海里倒这个核废水。然后我们看到类似于这种企业，他们发生这些事件的时候，都会有一个道歉的记者会，而这个道歉的记者会也是很有统一的仪式感的。好多高层人士啊，是吧，坐成两三排，一般都是老年男性。然后我们可以看到，哎，公司的代表念个稿子，然后记者提问啊，回答一般就是啊，我们感到特别抱歉，问题调查我们正在努力的讨论，然后解决的措施努力的推进，关于补偿的问题我们在努力的讨论，然后最后大家一起站起来啊，90度鞠躬啊，这个鞠躬的时间特别长，然后大家啪啪啪的照相，然后第二天报纸就会登这个照片，大概就是这样的一个场景。所以站在我们中国网友的角度，就会觉得很不习惯。那其实一些日本人也是这么觉得的，这日本就会说："哎，你不能光道歉呢，是吧？你道完歉，你得做事，对不对啊？对不对？"但这里其实和我们这种直觉的逻辑可能有点相反，那就是这么有仪式化的道歉，它恰恰是为了减轻要承担的责任这样一个负担。或者说，这个道歉本身，它就已经等同于这个尽了责任了。那之所以要这么多人出来道歉，就是表明这个事情大家都不想负责。打个比方讲，说，哎，这个 CEO 说我是对董事会负责的，是吧？董事会说，哎，你们管理层之前给我的信息明明不是这个样子啊，是吧？那 CEO 说，那某个特定部门的负责人，你来解释一下。那负责人说，那首先我只是遵守你们管理层的集体决策，其次这个具体的事情我是交给下面的人负责的。那下面的人说，哎，可是我只是严格遵守你的命令啊，是吧？不啦不啦不啦。总之，大家都是觉得自己是有苦衷的。一般情况下，也没有人敢站出来说我们应该承担责任，因为如果你敢站出来的说，那好，承担责任的人就决定是你了啊，是吧？于是最好的办法是什么呢？在这个时候，最好的办法就是大家一起去道歉，那是吧？一起去鞠躬，那主要是平息一下舆论。也就是说，哪怕不觉得自己有责任，但是也要非常严肃和认真的道歉。道歉它就是文化和道德本身。甚至有时候比解决问题还要重要。那我们同学可能又问了，说，哎，是怎么明目张胆的推卸责任，怎么公司内部还有民众就接受了呢？他说，凭什么你鞠躬了，我就要理解你的苦衷啊？
这个问题的答案呢，其实我以前在其他视频里也有提到过。首先是之前在这个《又见日本》里面，我讲到过这个思想家丸山真男说的日本战争当中的无责任体制，就是说，虽然看起来大家都抱团成一个集体啊，但是这个集体不是真正的集体，因为它内部缺乏一个真正核心的公共精神。那大家不过是根据等级的高低来服从上面的命令啊，因此都觉得自己是被迫的，就不会产生责任感。其次还有个原因，就是我以前在讲社畜那一期提到过的啊，这个日本的大公司就像一个封建领地，公司员工就是各级武士啊，对公司要无条件的服从。那所以这样自然就会导致出现很多说上面的人负责道歉啊，下面的人负责背锅的这种景象。好，讲完这个摩西拉现代，我们来讲这个接下来的这个倾向，这个呈现。那他在语气上当然是更加的严重，更加的严肃。不过同理，他仍然不代表一定要负责任。我最近看到"呈现"这个词和疫情相关，而且我觉得非常非常的有趣。就12月19号，这个日本它正式停止了鼓励日本人到处去旅游的一个叫 "Go to Travel" 的计划啊。然后日本首相这个菅义伟他就出来道歉说啊。因为这个东西停止了，所以对于那些年末想要利用这个优惠活动回家探亲的人来说，感到非常的抱歉。啊，这个媒体就用"呈现"这个词来讲菅义伟的这个行为。那然后我看到这个新闻，其实我就非常的懵逼啊。那因为首先这个"呈现"它是一个非常严肃的道歉词汇，是不是？但是我们看到这个道歉的内容却显然的非常的不重要。按照我们中国人的想法，你不是应该为感染人数增加道歉吗？啊，你不是应该为你们这个粗暴简单的搞了这么一个计划而道歉吗？结果首相不是对这个道歉，而是说终止这个计划给大家添麻烦了，然后他来正式道歉。所以这也是又体现了日本道歉文化的另一个精髓，就是要避重就轻，就挑一个小问题来进行郑重的道歉呢，是吧？然后大家就不好意思追究我们在大问题上的责任了，是吧？哈哈哈。老实说哈，我虽然一直做这个日本研究，但是我真的始终不太习惯这个文化。好了，最后我们说来到了日本人道歉的最高层次，就是谢罪。那这个时候伴随的动作也是非常厉害的，如大家在图里面所看，就是下跪，是吧？各位请注意，这个时候我们来到了日本道歉文化最最最精髓的部分。估计很多人同学会想说，哎，东京电力那个核电站事故这么大的一个事情，都只不过是90度鞠躬啊，是吧？那下跪谢罪得是多严重的事情啊？啊，这么想就错了。下跪谢罪其实和事情的严重程度并没有关系，起决定作用的其实是道歉的人和被道歉的人之间的等级关系。如果你觉得自己在被道歉的人面前特别的卑微，那你最好采取下跪谢罪的方式。我不知道同学们有没有在某网络平台上看过半泽直树这部日剧，那里面这个大和田常务，他就是因为不满这个半泽直树挑战自己的权威，所以他就强行要求半泽当众下跪谢罪啊，从而他是要让周围的人看一下谁才是真正的老大。而后来嘛，半泽就哎这个十倍奉还呢，是吧？坚决让这个大和田常务给自己下跪，那从而就树立了自己在公司内的不可动摇的名声和地位。所以换言之，下跪谢罪的本质，你们看到没有？其实不是道歉，而是一种霸凌的形式。本质上它是一种霸凌。好了，那么到了这里，既然我们说到下跪背后表现的是尊卑秩序的建构和巩固，那么有没有同学想到我之前讲的关于日本脱亚入欧这个咒语啊？就是先发达的欧美国家大于后发达的日本，在大于其他的亚洲穷人这样的一种秩序观念。那我们结合这个，可能就会想到，为什么日本右翼对于给侵略战争谢罪，它是有抵触的？那从我们中国人的角度，什么？你承认自己侵略战争是错误的，是吧？你认为战争不好，那么你自然而然，那是不是就是该谢罪了，是吧？这两者明明就是并不矛盾的，但是在日本独特的道歉文化当中，承认侵略战争错误是一回事，但是谢罪就比较的痛苦，因为谢罪是下级对上级的，
那一旦谢罪，那就等于自动承认了自己比那些当年的被侵略国家低等。这对于很多这个右翼来说是非常痛苦的。那所以他们才会把那些对中国谢罪的老兵或者是政治家叫做卖国贼。他说，所以今天很多的这个右翼政治家，他们坚决抵制这个谢罪，他们把反省、战争、道歉的这种意识叫做自虐史观。啊，这是我之前的视频里面呢也讲到过的。那么，可能结合这个独特的谢罪文化，相信大家对日本人对侵略战争的态度也有了更深入的理解。好了，今天这期就讲到这里，下期再见。